我先上了。哎哎，嫁给我，请你嫁给我。哦，等等，我忘了，请你嫁给我。别闹了，你刚才明明……刚才我不是拒绝你，我是个男人，怎么可以让你向我求婚呢？我已经等了这么多年，你不是连这个机会也不给我吗？这个戒指我满脸很匆忙，款式有点旧。你确定戒指尺寸对吗？ 对呀，对，这个我可以肯定的。哎，我忘了买花，请问怎么可以没有花呢？你还要我等啊？反正你已经等了我这么多年，我让你报仇好了。不等了，我都已经等了这么多年了。